相符，是妈妈族的两大主体民族，在数千年的历史长河中，他们都创造出了辉煌灿烂的历史文化。说到相符，在512大地震中，震中有人分布在相符地区，这使相符文化遭受到了毁灭性打击。所以相符文化在今天，在以后，它将更为珍贵。我们这台湾的。